为什么呢？这正是黑龙江之脸呐！打败你的不是天子，是无形。冲击等战斗系统，你比一等一点不得好。这算卦没有灵的，说也有时候灵，蒙事啊。算卦的有一套办法，讲究要黄。什么叫要黄啊？就是你来算卦呀，先不给你算，先要你的话，讲究这个拍黄炸黄。明明没算出你这么回事，他愣要炸你，对不对呢？哎，他也有办法，那个话说不对，他能把它收回来，叫抽撤连环。天条就有，过去这位往那儿一站，他就说了：“哎呀，这位老兄，你的印堂发亮，财运昌旺，你今年五月节应该有一笔财到手。”底下是仨字，对不对？可是这对不对先不说，你说完了，人家干不对，那怎么办呢？他不说，他拉长声：“您今年五月节应当有一笔财到手。”那位要真有一笔财到手，他能看得出来，那位没有他也看得出来。那怎么看呢？他这办法叫定经则有，转经则无。这个人呢，你要说对了，他当然一愣神儿，定经则有，转经则无，因那没有那么回事。他瞧出来了，对不对不说，他瞧着你，你今年应当五月节有一笔财到手。一看这位眼珠一转，他知道不对了，赶紧的还有话啊。对了，你应当五月节有一笔财到手啊，不过让小人给你冲了，你还没到手，对不对？这不是废话吗？这不是。这位老兄，你的气色可不好，八月节今年应当遭一场官司。底下也是对不对还不说，一看那位啊，还是转眼珠啊，你应当遭一场官司啊，哎，但是有贵人辅助跟你拨置过去了，大概其现在你许不知道吧。甭说那位不知道，连他也不知道，他就要这么说，所以啊，那没个灵。哎，也别说，有这么一回事，您听着可笑，有一个算卦的灵了，呵，不单灵，而且还是卦卦灵，灵可是灵。这个事情让人灵的这么可笑可乐，怎么灵的？我说说您听听，不是现在的事情，清代啊，道光年间有这么一回事情。离着北京不远呢，几十里路有个村子，这村子里头住着一个种地的，这个人呢姓黄，小名呢叫蛤蟆。说这都新鲜，人有叫这小名的，因为他这模样长得特别。两只小圆眼睛，翻鼻孔，大嘴叉，脸上有麻子，说黑不黑，说黄不黄，脸上透着那么绿，故此这小名叫黄蛤蟆。您可别瞧这人相貌长得不怎么样，哎，有能耐，能说会道，又能察言观色，又念过几天书。街坊邻居啊，谁家要是娶媳妇儿、聘姑娘，或者是这个上梁动土，都来找他来，让他给看看，他也呢乐意多管闲事，他要说几句话呀，还真有人信他，简直啊就拿他当了福地圣人了。您可别瞧他这么机灵，他老婆是个累赘，他老婆怎么了？有病。什么病啊？寒腿。要不犯这病啊，能跟着干干庄稼活儿，一犯了病下不了地。这病还是常犯，这寒腿病根什么时候犯呢？要变天就要犯了，阴天腿也疼，下雨也要犯这病根儿。老黄呢就觉着苦了，怎么呢？你要赶上阴天下雨，他老婆一犯这病根儿，他呀下地干活，家里的还得做菜做饭来，怎么他不能下地呀？简直的，日子长了也急巴的脑巴的。可是他呢也找着这么一个窍门，怎么找着什么窍门了？每逢他老婆一说腿疼，那是阴天，明儿就得阴天，
如果疼得厉害，那就是准下雨，他呢什么都有个防备。就这样，有这么一回啊，他老婆呀一宿没睡，折腾一宿，第二天早晨起来，老黄要下地干活去了，天哪是响晴薄日，可是啊闷热，热的邪性，下地干活，老黄啊就把这蓑衣披上了，披着蓑衣扛着锄头往外就走。他老婆一瞧，老黄，挺好的天，你披蓑衣干嘛呀？脱下来。老黄呢也不理他，还往外走。他老婆一瞧，呀，怎么回事你？让你脱下来，往前迈一步啊，那意思要拽他一下。刚这么一迈步，哎呦，腿疼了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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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蹲那儿了。老黄回头乐了，哈哈，我还披蓑衣干嘛呢？你腿疼了不是？你闹了一宿了，那不是今儿要下雨吗？我不披蓑衣怎么办呢？他老婆一听他这话，他老婆也乐了。可是他们俩人乐了不说呀，老黄一出门啊，街上的人也都乐了。怎么呢？嘿，二哥，这黄蛤蟆干嘛去求雨呢？嘿，挺好的天，你披蓑衣干嘛呀？老黄理直气壮，不脱，一会儿用得上。什么呀？一会儿有什么用啊？有什么用？今儿的天有雨，他那意思呢？我媳妇儿腿疼了。大伙儿一听呢，有雨，万里无云，哪来的雨呀？不信他这套，就下地干活去了。这活儿啊，横做了这个有一个多钟头，哎，忽然间抬头一瞧，南边来块黑云彩，就跟黑锅底似的就扑过来了，一会儿工就扑盐了，嘎啦一个雷，哗，瓢泼大雨。大伙儿就往家了跑，别人轮得跟小鸡子似的，老黄啊披着蓑衣一步三摇，跟没事人似的。老黄真有两下子呀？老黄呢爱吹大气，这干嘛有两下子呀？对了，我连阴天下雨再不知道，那更得了。那个过了几天呢，这天清晨早起啊，阴天，天阴的特别的沉。老黄要下地干活，就问他老婆怎么样，腿疼不疼？不疼，不疼。好嘞，扛着锄头出来了。他出来了一看呢，好，大伙儿都披着蓑衣。哎，老黄，回家拿蓑衣去。拿那干嘛？怪费事的。费事？你一会儿你不拿，你一会儿挨轮。挨什么轮呢？放心吧，今儿没雨。大伙儿去了。大伙儿一听没雨，天阴的这么沉会没雨？可是到地里干活一会儿的功夫，哎，得云消雾散，太阳出来了。老黄呢还说风凉话呢，怎么样，蓑衣都白拿了吧？干你们不听嘛。老黄，哎，奇怪，那天我们都挨轮了，你披着蓑衣慢慢往家扭，今儿个我们拿蓑衣都白带了，怎么意思呢？你怎么知道有雨没雨呢？啊，他怎么好意思说我媳妇儿这腿疼，我就明白了，不好意思说呀，我呀算出来的。嚯，大伙儿一听能算出来有雨没雨，太灵了。这儿好，大伙儿给他这么一嚷嚷，得了，先呢什么有个娶媳妇儿聘姑娘上梁动土来找老黄，让他呢给看看黄历。后来呀不接了，一听说他会诸葛亮马前神客，好，谁家丢点东西也来找他。张家儿媳妇丢了个耳环子来找他来了。大叔，我耳环子丢了，您给我算算。他怎么好意思说我不会，我就会算阴天下雨，还得我媳妇跟着我。他不好意思说，假装疯魔的一掐手指头，耳环子丢了是不是？没丢。大叔，您说没丢，他眼睁没了吗？没不了，告诉你，回家找去，锅台旁边水缸后头就找着了，去吧。张家儿媳妇走了，到家一找，锅台旁边，哎，真把耳环找着了。说他这卦怎么灵的呢？怎么灵的？老黄他有个琢磨劲儿，他心里想着，他是一个儿媳妇儿，这个儿媳妇儿呢，每天得这个打水、挑水，得做菜做饭，除了锅台旁边，就是围着水缸转。哎，结果呢，他就说这俩地方。到锅台旁边真给找着了。呵，打这儿这一来呀、更嚷嚷动了。有一天呢，李二嫂上这儿来了。黄大哥，您看我们那口子
他走了仨多月了，怪不放心的。您说他得多咱回来呀？好，装着掐手指头跟这个二嫂说话。嘿，弟妹，你也真是的，有什么事儿你打发别人找我还不行吗？你看这个挺重的身子，不要紧的，我刚九个月，啊、哦，算出来了，你男人呢？这月不回来，下月准回来，去吧。下月还准回来，结果怎么样？到下月还真回来了，怎么灵的呢？怎么灵的？他老黄他有个琢磨劲儿啊，他一听怀胎九个月了，哎，他想这个道理，女人怀孕呢，他男人心里有根，仨月不来信，那就是不来信，净等着到时候回来伺候月子人类呢。结果到下月真回来了，打这儿可了不得了，不但嚷嚷动了，并且还给他起个名叫黄半仙。这黄半仙这仨字啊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百传千，千传万，村传镇，镇传县，传来传去，传到北京来了。到了北京啊，嘿，该着这个老黄发财。怎么该着他发财啊？北京皇宫内院呢，道光皇上丢了一颗夜明珠。夜明珠这么一丢啊，皇上可急了，怎么回事情啊？偷夜明珠这主不好逮呀。谁呀？宫里头的太监大总管崔英监守自盗，九门提都在宫外找，哪儿找去？三天找不着，上金殿降级罚俸；再等五天找不着，上金殿降级罚俸。简短截说，一个半月没找着，坏了，九门提都降级降的都跑到御马圈遛马去了。这天道光皇上恼了，在金殿大发雷霆，养兵千日，用兵一时啊！我这个夜明珠丢了一月有余，你们文武百官若无其事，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们是想着全遛马去呢？大伙儿一听都害怕了，呼啦跪下一大片。有一位侍郎纳荣往前跪爬半步，启奏窝主万岁，奴才闻听人言，前门外西河宴呢，有一个算卦的叫诸葛周，这个人算卦灵，如果要把他找来占算夜明珠的下落，定知分晓。皇上一听，来呀，叫这大总管太监崔英找去。崔英这么一听啊，鼻子都气歪了，怎么夜明珠是他监守自盗？灵到这儿一算，算出来我偷的，我怎么办呢？可是皇上传旨，他又不能不找，没办法，骑着马找去吧。到了西河宴这儿一打听，第六个门，路北了那门，来到跟前一看呢，好，门口有三根白沙糕绑着杨柳枝儿，一问呢，嘿，诸葛周死了。崔英这高兴啊，告诉皇上，皇上一听死了，那这找别人，找别的算卦的灵的就得，是，再找吧。又到了这个打磨厂里头一看呢，门口挂着牌刘铁嘴。崔英下马进来了，你会算卦呀？刘铁嘴一瞧这派头啊，我会算卦，灵不灵啊？哎，您看我这个名字，这不是贴着呢吗？我的卦是卦卦灵，真灵吗？嗯，真灵啊。那回见吧。算卦的一瞧，这位大白天的撒癔症呢，是怎么？告诉你真灵了，他回见了，这什么毛病啊？这是哪知道崔英不敢找真灵，你灵了我脑袋搬家了。他一琢磨，这不行，灵啊，怎么办呢？哦。天桥找挂摊去。对，找挂摊，到挂摊一问，你这挂灵不灵啊？他也说灵，说不灵那谁还算呢？问了几个挂摊都说灵，找啊，呵，可北京城找了三天，北京城挂摊都找遍了，连一个不灵的都没找着，这怎么办呢？心里一烦，带着从人城里头找遍了，城外头找去。对，骑着马信马由缰的出城了，走了几十里地，天也热，累得很了，一看有个村子，来来来，休息休息，下了马了。树底下有个小孩就问，哎，你们这儿有算卦的没有？哎，有，这就这门，哎，就黄半仙那门里头。好，往里就走。这天老黄正在那儿发愁呢，他媳妇儿又腿疼了，又要下雨，这么功夫崔英进来了，你会算卦呀？老黄一听，我会。灵不灵啊？这一说灵不灵，挺大的声。老黄一瞧他这派头，心说我这卦哪灵去？
我干脆说实话吧，嗯，我这卦不灵。嘿，找了半天，感情在这儿呢。看看看看，赶紧的跟我走，进北京，皇上夜明珠丢了，你给算卦去。您没听明白，我算的卦呀，它不灵。废话，灵了还不找你呢。走，不灵也没关系。告诉你，即便不灵，有咱家在旁边给你多说两句好话，给两钱轰出来了，有什么关系啊？如果你要不去的话，现在就是抗旨不遵。哎，别去！一想这玩意儿不去，当时就死啊！要去了，他不灵，还许给俩钱轰出来。嗯，这个，你好好在家里头看家吧。我这腿还疼，你看你现在就走，哎，那也没法子，不走抗旨不遵呢。你现在腿还疼啊？对了，我拿着蓑衣。崔英一瞧，挺好听，你拿那干嘛呀？您甭管了，用得上。崔英呢也没注这个意啊，走吧，把他带到北京，就把他安排到馆驿里头。老黄啊，吃也吃不下去，睡也睡不着，心里烦呢。到半夜里头，好，哗，瓢泼大雨下起来了。老黄一想，甭问呢，我老婆在家正那儿腿疼呢。哎，这玩意儿我让大官还给抓来了，就这位老爷真要命，非让我来不可。给皇上算卦，我怎么算呢？嗯，我给找夜明珠，我哪儿找去？你要算个阴天下雨，我还能给算算。嗯，那也不好算，那还得把我媳妇接来。嗯，这玩意儿找夜明珠，我怎么给算呢？哪儿找去？锅台旁边水缸后头，那皇宫里有水缸吗？这玩意儿要命了，这不是？心里头烦呐，可就恨了，恨这个偷珠子这贼。坐那儿着急呢，嘴里头呢就叨念出来了，这贼也不对呀，你偷谁偷不了啊，你怎么单偷皇上呢？这位老爷也不对呀，我说我的卦不灵，我不来就完了，你还死气白咧的还催我来，催我来了你活得了吗？他那意思，你把我催来了，我来了，我要算得不灵，你活得了吗？指着外头，我要不来，你活得了吗？得，这句话隔墙有耳，有人听见了。谁呀？大总管崔英，他干嘛来了？嘿，他把老黄安排到馆驿呀，他回府了，摆上饭来，吃饭喝酒，心里高兴。嘿，明儿个给皇上一算卦，算不出来，把他杀了，没我的事儿，我呀这辈子也犯不了案了。哼，行。看那样，那模样就不像有能耐的样。嘿，正着高着兴呢，哗，外头下起雨来了。这一下雨，他心里一机灵，嗯，不对啊，他算的卦不灵，不灵他配蓑衣干嘛呀？哎呀，别是真人不露相，露相不真人吧？说不灵，明儿到金龙宝殿灵了。哎，这可受不了这个，不，我得听听消息去。这样他来了，就来到这个黄半仙的这个房子外头，站在屋门这儿，刚往这儿一站，正听里边说，他来的这时候头两句说过去了，他往门口一站，里头正说这句呢，催，我来了，你活得了吗？他还指着外头，崔英一听，啊，我是活不了啊，这玩意儿他算出来是我呀。你倒再听听，也没听，一害怕一推门进来，咕噔就给跪下了。半仙饶命，半仙饶命！老黄吓一跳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一听半仙饶命，半仙饶命。老黄呢能够察言观色，他能够沉住气，甭害怕，甭害怕，起来说。哎呦，半仙饶命，您这卦算得真灵，您来了，我是活不了了。我知道，嗯，这珠子不错，是我偷的，我就埋在那个御花园的芭蕉树底下的，我算着也在那儿埋呢。他也不是多咱算来的，他，你起来吧。是半仙，嗯，您干嘛半仙呢？简直您就是活神仙了。您算得真对，嗯，明儿个求您见皇上，别说是不是我偷的，我送您500银子。老黄一听，一冷笑，他那意思呢？嘿，
这家伙不打自招，他是这样。可是他这一冷笑啊，崔英不知道他什么事啊，以为他嫌少呢。五百不行，我给您一千，又加五百。啊，好了好了，我给皇上算卦的时候啊，我替你瞒着点就是了。算什么呀？卦还没算呢，先收了一千两银子的卦礼了。到了第二天呢，崔英引荐他上朝，见完皇上，皇上还很高兴，平身赐座，让他掐算夜明珠的下落。老黄怎么算呢？崔英都说了，那也得装模作样来了呀，也不会念咒，想起什么念什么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七八九十念真言。文武百官一听，怎么着？要变戏法啊？是怎么着？按照卦中来判断，夜明珠现在御花园。皇上一听，来摆驾御花园。到御花园里头，皇上说：“哎呀，黄仙师，寡人偌大御花园，夜明珠究竟在何处啊？”我再给您占算占算，半仙本姓黄，今日见君王，夜明珠在何处？这芭蕉树下藏。他真能装模作样的。皇上一听，好，跑，敲镐齐下，轻着点，不要伤了国宝。装模作样的，没跑两下，跑出来了，有太监擦干净了，递给皇上了。皇上一瞧，太高兴了，哎呀，实在是灵。哎，黄仙师，你算一算，寡人的夜明珠究竟被何人所盗，何人所埋？老黄啊，没防备问这句啊，抽冷的一问，一扬头瞧了崔英一眼，崔英啊，心差点打嗓子眼蹦出来，不知道他要说什么呀。哎，往下一听还好，万岁，夜明珠乃是奇珍异宝，日久年深，这是他自己溜达来了。皇上一听，言之有理，您瞧这份昏君劲儿的。回到金龙宝殿，黄仙师算得真灵，来呀，赏个黄仙师两点撒气马，那么一大颗宝珠找着就给两块撒气马，您就知道他这个小气不小气了。赶到了第二天早朝啊，崔英领着黄半仙上朝，奏事处太监那儿喊，圣上传旨，选黄半仙随旨进殿，头一个就选他。干嘛呀？他皇上这夜明珠找着了，高兴，一宿都没睡觉，挺老早的打后宫就来坐殿，走到御花园这哈，哎，正走到一棵枣树底下，这种枣叫猪枣，痛红，可是熟了红，现在还生着呢，湛青碧绿，这么一个枣子，皇上呢顺手就给摘下来了。一琢磨，有嘞，我让黄半仙算算我这手里是什么，如果带算对了，他这卦真灵，我封他在朝为官。对，这样呢，选黄半仙随旨进殿。黄半仙往这儿一跪，刚一让他平身，这回没赐座，黄半仙站起来了。皇上一攥这拳头一举，黄仙师，来来来，你算朕手中何物？老黄，哎呀，这怎么算呢？这个心里害怕，脸上呢赶紧的装模作样的不带相，他又琢磨呢，心里想他手里到底什么，这拳头就算这么大，一定他那心爱的夜明珠，早晨起来就把这拿出来了。可是他要说夜明珠，当时就杀了，算不对了。嘿，他这说的好了，万岁，他要说这么句话，大清早您就拿您这心爱的夜明珠来玩赏啊，这么句话刚说了半句，万岁，大清早您就，皇上说，哎，那都对，是大清早，嘿，他这么灵的，他皇上一张手，老黄一瞧，吓得小辫都立起来了，好家伙，老爷子，得亏我说大清早啊，我要说大早晨还麻烦了这玩意儿，启奏国主万岁，草民我要回家看望看望。皇上说，黄仙师，你这卦算得太灵了，朕当有意封你在朝为官，与我共享荣华富贵，你意如何？心说，我还跟你在这儿，好家伙，我得亏我说了个大清早，不然我这脑袋搬家了。
启奏倭主万岁，草民乃是山野村夫，怎能陪伴君王？你这是不愿意保我呀？哎，你不保我也没关系，你这么大能耐，你要保了别人，我这江山就完了。一咬下嘴唇，狠劲儿来了，翻脸无情，来呀、啊、叫过大总管崔英，扶耳上来。皇上就在那个崔英耳朵这儿这么一嘀咕，说什么呀？让崔英去到后宫拿一个捧盒，把正宫娘娘那儿有一个宝蟾给要来，装在盒里头。什么宝蟾呢？就是一个生金雕刻的三条腿的金蟾，那个眼睛呢是两块宝石，上头镶着很多的翠，这么一个东西捧来。崔英去了，老皇爷不知道什么事，一会儿功夫呢，就见崔英呢俩手啊拖着这么一捧盒进来了，站在皇上旁边了。皇上用手一指，皇先师，你算的卦不是灵吗？你算算，朕何中之物？如果你算灵喽，算对喽，封你在朝为官；如果你算不对，欺君之罪，午门外开刀问斩。算吧。心说这怎么算呢？我那回那大清早蒙着了，那回这我怎么算呢？算不对就开刀问斩，实在没法算呢。憋了半天，瞧了这盒一眼，一跺脚，一咬牙，叫着自己的小名黄蛤蟆，你就死在这盒里头了。皇上一听，他又算对了。为什么呢？说这是黑龙江之年的，打败你这不是天子，是无邪。通一等，三等，你比一等一天过去的好。曾经那么美好的一个戏，有生之年看着它消失了，我们三个字不甘心。我爱你，你是我的主演。这是一个宝藏，一旦把它打碎了，然后重新编排的话，会非常精彩。我希望能通过这个节目，让更多的人知道我们四周戏。未来的前程一定会更加的美好。你们是最棒的。周五晚《丁格隆咚锵》第二季，敬请期待。大哥，看房吗？七十年大产权优惠促销，买一瓶送一瓶汽水。帅哥，您看看这个200平米大别墅，买一套送一套煎饼。老板，看房吗？大海边的四合院，四合院里有大海。大哥，湖中间大平房，大平房中间。别瞎发呀，哥不教过你吗？你得看人需要啥，你再发啥。哦，专治各种疑难杂症，还是没开窍。按摩保健情感陪护。哥，我不想干了。你当初说的多好，带我来北京搞传媒，这怎么发上小广告了呢？哥不给你解释了吗？这啥？传单。哪去了？没了。传媒吗？哥，你说咱发小广告一天遭人多少白眼儿？我不想干了，我想回家。哥早就不想干了。瞅瞅，北京到哈尔滨硬座，哥你买着票了？哥排了三宿才排着俩硬座，穿好了啊。放心吧，哥，明天咱就坐火车回家过年去。哥还明啥呀？咱走吧。等会儿，记不记得咱前两天让人举报刷了3天墙？嗯，就这家干的。你说他怎么跟个事儿妈似的？反正咱过完年回来也不贴小广告了啊，咱今天不发了，把这点小广告全塞他家门缝了。行，哥，走走。哥，摄像头，伪装。喂，物业呀，我跟你们反映个事儿啊，这个小区的停车位让你们设计的太不合理了，车位设计的这么窄，车跟车停的这么近，车门都打不开，多不方便。好在我没有车。还有，以后我给你们物业提的问题，你们要及时改正。我也是为了提升咱们整个小区的品质。你小区的品质上不去，业主住着心里多不舒服。幸亏我不住你们小区。行了，你们好好反省一下吧啊！模特公司，
我约的那两个模特怎么还不来？几点了？来，你自己看看几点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次我要的模特一定要高大威猛、英俊潇洒，跟我一样又帅又爷们儿啊！快，就这家，不是天啊！怎么猫眼锁眼全给他堵上？哥，咱把小广告全塞他家门缝儿上。好主意，好主意！英语四六级包工，月嫂保姆，家政服务。麻将扑克排酒技巧，管道疏通，家电维修，高价回收，动手下走，北京到哈尔滨硬座。哥，我发完了，咱走吧。走回哈尔滨呢？你要干啥？我要票啊！你要票，你敲门，人家开门，你怎么说呀？你就说你发小广告的。我不说我发小广告的，我说我是传媒大学的。行，你就说你传媒大学的，你就敲门，哎，人家就问你，人家就问你，你传媒大学上我家干啥来了？哥，什么玩意儿？哥，你要瞎闹你！哎呀，我去，闹什么玩意儿？把我都推人家来了。哥，假人。你们模特公司能不能靠点谱啊？这俩模特第一次跟我见面就迟到这么长时间，行了，你别解释了，我不想听你解释啊，就这样，再见。啊，我的天！夏银，哥，给人吓坏了，快抢救我，这人工呼吸，快点，住嘴！你们怎么进来的？门没锁，我俩就进来了。门没锁就不能敲敲门吗？你们公司是不是都像你们这么没礼貌？有礼貌也干不了我们这行啊！干我们这行脸皮就得厚，脸皮厚。来，把手拿下来，我看看你们脸皮能有多厚。把脸挡着，别让他看见啊！把手拿下来，我看看你们形象啊！哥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你要看你看我，要看看我的，别看我的。哦，我的天哪 ，My God！你们都长成这样了，还好意思互相攀比？你们公司对模特的要求还有没有底线？模特？啊，是我们就是模特。啊，对，我们就是底线。我没有侮辱你们的意思啊，我跟你们公司说的很明确，我要的模特英俊潇洒、高大威猛、帅气。但是你们的形象都很巧妙地避开了这几个形容词。看看你们自己那模样，怎么长得就跟闹着玩似的呀？你俩多高？我一米八。我一米八一。你俩就差一厘米啊？你有一米八吗？我一米吧。我受不了了，我要给你们公司打电话换人。哥，再换人咱不就露馅了吗？大哥，你别打，大哥，你看你长那么帅，你能不能给我们这些长得没你帅的人留条活路？是，坐吧。别给我戴高帽，我不吃这一套。你们的形象虽然不太上道，好歹审美没跑偏。咱们呢试衣服。哥，咱装什么模特？咱赶紧走吧。不装模特怎么找我的票啊？找票？你们平时拍过广告吗？拍啊，我们就是拍广告的。我一天能拍500多张，我哥厉害，一天能拍1000多张呢。哟，那拍的不少啊。能拍多少，主要取决于这个墙面平不平。平。那个，我们拍的是平面广告。来换上吧。啊，那你们有资料吗？最好是视频资料。视频，小区监控那儿应该有。什么都没有，我怎么了解你们呢？这样，你们走一段我看看。走啊！你们这腿是刚长出来的吗？走起来！哎，呀！哦，我的天哪 ！My God！
我做服装设计师这么多年了，还是第一次看到有模特能把自己的腿系上，而且还是死扣。你们是一点经验都没有啊。大个你过来，想象一下啊，你现在是一个保安，你正在巡逻，因为你们身上穿的是我最新设计的新款保安制服，来巡逻。你是保安不是小偷，自信一点。过了，小保安。是小保安不是矮保安。行了，你正在巡逻，你发现了一个贴小广告的，你要制服他。好了，小哥你过来。行不行哥？想象一下啊，你是一个正在巡逻的保安，你发现了一匹马，突然马晕倒了，你要给马做人工呼吸。坐。马醒了。好，你骑上马飞奔。这时候到地方了，来下马，然后我这。我看出来了，你们不是缺经验，你们是缺心眼儿啊！对不起了，我必须要换人。别，大哥，你看你长，你看你长那么帅，帅人不进小人过。哥，咱走吧，咱不理这个美男子。请留步。怎么还有点舍不得你们呢？是你们的诚实再一次打动了我。来，我给你们一个节奏，跟着节拍走，准备啊！完难图难随难佛 go。英语听不懂吗？这样我给你们翻译过来啊，就是一和二和三和四溜达。帅气，看见没有？不是，哎，哎呀呀，拉拉拉拉拉！哥，完美！我说怎么那么眼熟呢？你俩是贴小广告的，我要举报你们！别，大哥，你别举报我们！你看，大帅哥，美男子，帅男子，不好使。物业啊，我是六楼的美男子，对，我要举报啊！你凭什么举报我们？我们贴小广告怎么了？一年辛辛苦苦也赚不了多少钱，还总被举报，赚点钱还不够交罚款的呢，就想往你家门缝里塞点小广告，还把火车票塞进来了，就这么点小事，你至于吗？哥，我想回家。啊啊啊啊啊回家，你们回到家以后看见屋里院子里贴的全是小广告，你们还愿意回去吗？你们认为贴小广告是小事儿，但是对于整个城市来说这就是大事儿。你们来到这个城市，这儿就是咱们共同的家，你们不拿这儿当家，这儿怎么把你们当亲人？不管你是城里人还是哪儿的人，咱们都是一家人。行了，问你们个事儿，这火车票是你俩撇进来的？手劲儿够大的，都撇我里屋去了。拿着票回家过年吧。明年回来别贴小广告了，要是瞧得起我就跟着我干。行。你这个头多适合当模特啊。我呢，你这个头稍加训练肯定能接着好多童装的活。走吧。谢谢大哥。大哥，怎么意思？没完没了了？
今天还非要一决雌雄吗？来，你俩过来，我量死你俩。来，大哥，你不说这是咱们共同的家吗？我们先把家收拾干净，再回去过年。为什么呢？不是天生，是无形。公鸡懂，蛋懂，同意。你比一总一点儿不舍得好。曾经那么美好的一个戏，有生之年看着它消失了。我们三个字不甘心。我爱你，你是我的主演。这是一个宝藏。一旦把它打碎了，然后重新编排的话，会非常精彩。我希望能通过这个节目，让更多的人知道我们四周戏。未来的前程一定会更加的美好。你们是最棒的。周五晚《叮个隆咚锵》第二季，敬请期待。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，嘿嘿参北斗啊，嘿嘿参北斗啊，说走咱就走啊，你有我有全都有啊，嘿嘿参北斗啊，嘿嘿参北斗啊，嘿呀一儿呀，嘿嘿一儿呀，嘿嘿参北斗啊，嘿嘿参北斗啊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，该出手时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参北斗啊，嘿嘿闯九州啊，嘿嘿闯九州啊，替天行道劫富济贫，麻花山众兄弟哥哥，今天是正月十五，对于我们麻花山来说是个团圆的日子。没错，哥哥，今天对于哪个山来说都是团圆的日子吧？管他呢，来，发元宵。不要乱。对于我们麻花山的这个规律，这个大家还是要遵守的啊。好的好的。排名越靠前，分的就越多。好，来来来来来来。你的七个啊。红豆馅儿的，谢谢哥哥。你的六个芝麻的，谢谢哥哥。你的啊，五个韭菜鸡蛋的，不行。你的四个五仁的，哥哥。五仁的，好、哎，谢谢哥哥。你的三个啊，红糖的，哥哥，红糖的应该放成三角形吧？给你两个弟弟，大的。啊哥哥，我这是馒头没有馅儿。没错啊，就是因为没馅儿了才给你两个馒头吗？那我也不能正月十五闹馒头啊。管他呢，来给你个可爱点的。哥哥，没这么凑合的吧？那你给我发筷子干啥呀？直接给我个拍儿不就完了吗？哎，师娘，你说我这排名怎么这么靠后呢？我哪儿比他们差了？论武功，我比他们高强；论贡献，我比他们突出；论气质，我比他们爷们儿。弟弟，就最后这一项把你的平均分拉下来了。那论博爱，我护十娘，护了十娘这么多年，你们谁做到了？就凭这一点，我也应该往前排。哎，你怎么跟哥哥说话呢？兄弟，说得好啊。哥哥，哟，来晚了。哎呀，这个林冲良兄弟怎么才来呀？冲凉去了啊？哎呀，这大过节的也没给大家带点啥，但是我带来了一位义薄云天、视金钱如粪土的船夫朋友，我俩是一见如故，死活要跟我过来呀。少跟我扯犊子。
你坐船不给钱？你不给我钱，我可不得跟你过来吗？给钱。这个见各位兄弟心切，这个出门忘带银两了，这哪位行个方便？欠这位兄弟多少钱？10文。哎呀，这吃元宵怎么还吃醉了呢？哎呀，五棵松兄弟这么好的酒量都挺不住，那谁还？哥哥，这元宵是醪糟的吧？哎呀，酒劲儿挺大呀。啊，对，醪糟的，醪糟的。哎，馒头可没有醪糟的。哎呀，我这馒头有毒。你说你们这几头蒜，你还称兄道弟的呢？行了行了，钱我不要了。你嘿，到底是醪糟的哈，没什么后劲儿，睡一会儿就缓过来了。幸亏我内力深厚，要不这毒都逼不出来。来来来，今天过节咱们喝酒。今朝有醪糟今朝醉。来，哥哥，刚才我在给大伙发元宵，你来晚了，这是你的。这啥也没有，谢谢哥哥。朋友，你也看见了，这是我哥哥刚刚送给我的这满满一袋元宵渣跟面粉，回家好好冲碗糊糊喝，剩下的还可以贴贴对联。你在这糊弄谁呢？你把钱给我，信不信我削你？哎呀，你别追我了，我没带钱呢。你信不信我削你？别追我了，我没带钱呢。你给我站住，把钱给我。别追我了，我没带钱呢。你给我站住，把钱给我。别追我了，我没带钱。你给我站住，把钱给我。别追我了，我没带钱呢。你给我站住，把钱给我。别追我了，我没带钱呢。你给我站住，把钱给我。我说兄弟，别追了啊，不就是差你10文钱吗？啊，哥几个一时半会儿肯定是凑不齐了啊。别追我了，没带钱呢，我这。这样，我给你打个欠条啊，10文钱还打欠条。今日欠，怎么称呼？付济贫。付济贫，劫他！干什么玩意儿？劫我干什么玩意儿？祖宗教导过我们啊，一定要劫富济贫。付济贫，你让我们找的好苦啊！我叫付济贫，你们就劫呀？那我那邻居叫梁子，你们怎么不劫呢？祖宗还说了，一定不能劫梁子。我也纳闷呢，你说祖宗为什么单单就跟我们提这两个人呢？这是两个人吗？咋那么没文化呢？劫富济贫那是个成语，劫梁子就是劫仇的意思。此话当真？我敢用我的性命担保。既然你这么有文化，不如留在山上给我们当军师吧。哎，哥哥，都已经有我了，就不用再请副军师了吧？我说无能啊。哎，之所以大家伙找这两个人找了这么多年啊，都是你教唆的。哥，不管怎么说，今天这两个人你是不是找着了？嗯，倒是是吧。这样就留下来吧，好不好？你们的意思如何？好，既然都没什么意见，那这事儿就这么定了啊。又巧逢今天是正月15，你就排行15吧，这是天意。哥哥，那我初1来的，为什么排老7呀？那会儿老天好像还没有这个意思啊。那两天他干啥去了？那真是！哎呀，鲁智商兄弟，你这算什么呀？我叫五棵松，还排老6呢。你看，五棵松兄弟不光会打虎啊，更会打马虎眼。你排106啊，别100100往下抹。哥哥，咱们这排名未免有点太随意了吧？刚才我就没好意思直说，咱们这名得重新排。哎，别重新排，万一你再往后粗了一名呢？师娘。难道你就想吃一辈子乒乓球吗？重新排！且慢，哥哥不必重排。新来的副兄弟排15，并不影响我。你排在前面，当然不影响你了。你有替我们排在后面的兄弟考虑过吗？是啊，你为后人想想，为后人想想。想想，你替我们想。好了，这样吧，这样吧，别吵了。
名这事儿，我说两句，说完以后就按照我说的办。你们要给我抬抬，别扔太远啊，扔山腰上就行。别别别，你看啊，这样啊，这个同意重新排名的站那边，不同意重新排名的呢站这儿。我说老二啊，你都排老二了，你还有什么意见吗？哥，我想搏一搏。你信不信我把你那皮剥下来？给我回来！开始！哎呀，你别追我了，我真没带钱呢！你别追我了，我真没带钱呢！你别追我了，我真没带钱呢！你就是我们麻花山上的一个笑话。开始！那咱们这边让谁先打这个头阵呢？这……哎呀，我一个厨子，我打什么头？来吧！哎，孙二姨，咱俩比试比试。你倒是挺会挑啊，以为我是个女流之辈，就觉得我好欺负了是吗？扎！嗨！扎！我就让你好好尝尝我的一指馋嘴蛙，哎，特别辣啊，特别辣。原来你是不怕不怕辣呀，那我就让你见识见识我的空手夺白刃。嘿，来吧。哎，兄弟，兄弟，多谢孙二姨点到即止。1-0。哼，嘿，谁敢挑战我鲁智商，来个厉害点的女的。老娘可不是吃素的。啊！师娘，啊，你对自己下手太快了，我都没来得及护你，鲁智商我跟你拼了。哎呀，我要干嘛来着？你好好想想。你等会儿啊，我想想啊。刚才我从这边，然后师娘，你对自己下手太快了，我都没来得及护你，鲁智商我要跟你拼了。哎呀，现在想好了吧？你是谁？我是谁？我就让你认识认识我是谁。哼，我练过大红拳、小红拳、八仙拳、地躺拳、通背拳、罗汉拳、少林寺贪嘴花拳、小架子猴拳、远了长拳、近了短打、挨帮挤靠山寨这么多拳兵，万挂手心间，他们帮骆驼渡，他们老虎一经。哎，弟，哥，倒是换口气，我赢了。他谁呀？这一个个的全都找女流之辈比试，算什么英雄好汉？无能，敢不敢跟我比比？李葵花兄弟，挑一个文人比武，就算是英雄了。你少废话，今天过节，咱也别动刀动枪了。这样，咱们文斗。文斗怎么讲？咱们比一比嘴皮子。小样，既然跟我这么比，我就来吧。绕口令，一窝鸡。大鸡小鸡鸡鸡老鸡，出番葡萄熟了，出番葡萄熟了，个大葡萄小葡萄不如吃葡萄。天鹅之家，大天鹅，小天鹅，天鹅，天鹅，老天鹅。竟敢逼我出绝招，哥哥，打把手。你
远远的春风迎面吹，小花朵朵开，西桥的鸟儿成双对呀，新人杏花开。哎呀哎呀，你比桃花还美妙，叫我忘不掉。哎呀哎呀，秋去春又来，记住我这爱，我在这儿等着你回来，长征家乡在花园那开花。哎，我赢了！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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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能走啊！你不能走啊！没走，没走，没走，没走。哎，刚才我这小眯瞪了一觉，突然明白了一个道理，其实是哥哥错了。哥哥不应该让你们为了几个元宵大过年的争得你死我活的。一会儿哥哥就上后厨，把哥哥藏好的那半宽元宵拿出来煮给大家吃。行，哥哥，我也把我的元宵拿出来，大家一起吃。对，我们把元宵拿出来，太喜欢了。来，我这馒头也给大家吃。哥哥，我这糊糊也拿出来。哥哥，我这乒乓球就不跟大家分享了。万一吃完了再蹦跶了。谢谢弟兄们，我多想我们就像这锅里的元宵一样，能够团团圆圆、快快乐乐的在一起呀。十五，哥哥们，爬上来了。哎，谢谢两位苛刻，刚才没把我扔太远。什么排不排名的都不重要，因为我们是一家人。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福就能同享，有难必然同当，有善必相守，欢喜有天堂。我一天能拍五百多张，我哥厉害，一天能拍一千多张。哟，那拍的不少啊。能拍多少主要取决于这个墙面平不平。平？那个我们拍的是平面广告。来换上吧。啊，那你们有资料吗？最好是视频资料。嗯，视频，小区监控那儿应该有。风迎面吹，小花朵朵开，西桥的鸟儿成双对呀，新人杏花开。哎呀哎呀，你比桃花还美妙，叫我忘不掉。哎呀哎呀，秋去春又来，记住我这爱，我在这儿等着你回来，长征家乡在花园那开花。